你真要拿亲生儿子抵债？爹，阿慈害怕。他能跟在鹤爷身边是他的福气，还请鹤爷高抬贵手，再宽限我几天。京城谁人不知，自从君公子入王府后，鹤爷就未曾带过陌生男子回府。姜文这是在作死啊！爹，你以为什么人都有资格站在王爷的身边？来人，将他们扔！许峰，抬头。模样倒是不错，有几分姿色，留着吧。你可以滚了。是，谢王爷。王爷把人留下，不怕家里那位闹脾气？山珍海味吃多了也会腻，何况是人。养在身边5年，看都看腻了。与其困在这牢笼，不如当我的金丝雀，可好？我君成宇5年前为了你毅然舍弃皇子身份来夏朝，甘愿做你的金丝雀，到最后换来的竟是一句腻了。你怕本王？整个京城除了当今圣上，谁不怕鹤爷？你说错了，除了皇上，还有一个人，不仅不怕，还喜欢以下犯上。那个人是？不该问的少问。虽然王爷没说名字，但是我知道是那位，无论是容貌还是手段，都堪称极品的男人，君成宇。君公子回来之后，便把自己锁在院子里练剑好几个时辰了。他这是……那是因为王爷今日带回一名男子，那个男子模样还……跟当今圣上极其相似，可能君公子是……阿成，他不是你能爱得起的人。皇兄，无论结果如何，我都想试一试。你想想，贺行舟作为夏朝的异姓王，手握重权，能力排众议将非亲非故的魏九昭推到地位上，还甘愿位极人臣，尽心尽力的辅佐，说明什么？说明他能力强。我的傻弟弟，他对魏九昭的感情绝非一般。你是北院的嫡皇子，身份尊贵，要什么样的人没有？何必？臣弟去意已决，皇兄不必说了。我北渊皇室怎么就出了你这个痴情种呢？君公子，鹤爷说让您早点睡，他今晚宿在江公子那边。他真的跟皇上长得很像吗？这公子也别太放在心上，王爷对您还是跟别人不一样的，兴许就是图个新鲜，说不定过几天就……天天对着一张脸，早该腻了。换我也会厌烦。你下去吧。皇兄，你说的对，这世上最难捂热的就是一颗装着别人的心。你要做什么？他碰了你。你放开我！回答我，他是不是碰了你？不要，这样会留下痕迹的。我的好阿紫，我会轻一点。昨晚，王爷，他的腰好搂吗？知不知道他有主了？还往上贴，这么缺男人，要不要我送你个100把10个，让你睡个够？我没有，王爷救我！滚！阿成，你这是？容貌、身材、技巧，我都有，跟他们比，我还缺什么？醋坛子打翻了，他们能做的我也能做，不会的我也可以学。贺行舟，有我在你身边，你还不知足？有你这么个妖精在本王身边，别人入不了本王的眼。
这是王大人安排的剧，逢场作戏而已。藏不住了，这是要暴露了吗？你们在干什么？以前的贺星洲，家里有人了。小崽子脾气大，毛不好顺。李大人好意，本王心领了。没什么，果然是个美人，难怪会让贺爷把持不住。换成我，也会忍不住尝个鲜。阿晨，平日你怎么疯，本王都不管，但凡事都要有个度，别越界了。他是在警告以前的我可以仗着他的纵容，肆无忌惮地对他提要求，赶走他身边的人。他当这是情趣，愿意纵容。王爷，宫里传来消息，皇上救急犯了。什么？备车，进宫！人尽皆知，夏朝帝王魏九昭是贺行舟不可提及的逆鳞。贺行舟对自己这位毫无血缘关系的侄子看得比命还重要，甚至他至今未娶，也或多或少因为魏九昭的缘故，那是他拼了命都要护着的。贺行舟，有一句话你说过，困住我的从来不是你，当我认为不值得的时候，你便留不住。如果君臣羽和姜慈有再接触，就立刻通知我。是，王爷。主子，京城所有的地方都是贺行舟的人，要想躲过他的耳目离京，怕是不易。你先下去，等我命令。你要跟洛敏郡主成婚了？你先下去吧。婚期安排在什么时候？听谁说的？最近国公府不安分，猜都能猜出来。阿晨，有时候你聪明的不像是一个打擂台的。以前本王身边出现别人，你都像只被占据领地的野兽似的，浑身带刺，随时准备扑上去捍卫领土。现在这么懂事啊？我生气王爷就不会娶她了吗？圣旨已下，本王许了她正妃之位。这不就行了？事成定局，何必强求？还以为他会跟我闹脾气，可现在……姜慈那边，贺爷想怎么安排？他不似你这般明事理，大婚结束之前，不准备让他出门。明事理？那说明他在意贺爷。那你呢？可在意？我自然跟他一样，不过相比于姜慈，我更会审时度度，不会在这种时候使小性子，坏贺爷大计。所以你能在本王身边留这么久，也是有原因的。王爷，郡主来了，属下先行告退。就算以前得王爷宠爱怎么样，王爷到头来还不是娶我。君公子自从那日后就再没私底下跟姜慈碰面了。北渊送来姜慈，难道不是搞事的？5年了，没有任何动作。君臣羽不愧是北渊皇室培养的人，这么沉不住气。王爷，会不会是我们想错了呀？在本王身边潜伏这么久，真甘愿做一个圈养在王府的金丝雀。可他确实没有做过对王爷不利的事儿，可能也并不知道姜慈的身份。这么晚了，还没睡？明天贺爷大婚，怎么今晚有空来找我？想你。阿晨，有时本王不由得猜测，你是不是对本王下了情蛊了？贺爷为何会这么想？你的身体对本王总有种致命的吸引力，只是轻轻尝一口，就让人上瘾。我们已经几天没有……王爷，明天我与漠北人有一场擂台赛，得保持体力。漠北人
之前盯着你不放的那个，他向你下了多少次战帖，你都没应，怎么这次？漠北人不好对付，我一直拒绝，他会没完没了的给我找麻烦。你若不愿意应战，本王可以帮你解决掉。不麻烦鹤爷，我能自己解决。要是今晚做了，我明天就起不来了。毕竟鹤爷的体力，我是深有体会的。就当是你夸本王，那就换个省事的，还能让我们两人都舒服的。等婚礼结束，今天的擂台赛，本王会去的。护国公不好糊弄，大婚之日，鹤爷晾着郡主走了，他们不会善罢甘休的。戏要做全。鹤爷不用担心我，打了这么多场擂台赛，我什么时候输过？那你万事小心，别伤到自己。如酒香醇，回海上温。王爷，去吧，该去接新娘了。为何情深你不肯？放下不问，主子，楚城，属下遵命。再续当年温存。若是我不问前尘，贺死为你为情所困，便不会在红尘里浮沉。只是那金字太狠，偏偏是伤人利人，而我难逃死生。王爷，总觉得哪里不对。令牌不见了。王爷，这婚事还在进行着呢。安排人跟我去一趟飞跃楼。是。王爷，你回来！王爷怎么扔下新娘就走了？这是发生什么事了？最好别让我查出来是谁坏好事。王爷今日这般兴师动众，不知所为何事？君臣羽呢？回王爷，飞跃楼没有叫君臣羽的人。君臣羽，绰号白鹰。原来是找白鹰啊。不瞒王爷，他半个月前就离职了。什么？王爷，明天我与漠北人有一场擂台赛，得保持体力。走，回王府。君臣羽，你给我出来！贺行中，其实吧，我也玩你。君臣羽，王爷，府内里里外外都没有找到君公子的身影。倾听的人果然是他，他居然跑了！我的金丝雀他跑了！王爷，都愣着干嘛？去查！无论用什么办法，都要把君臣羽给本王找出来。属下领命。君臣羽，不管你是欲擒故纵，还是别有所图，这场游戏只有本王不喊停，你就休想全身而退。哼，果真跑了。千真万确，王爷气疯了，直接取消婚约，派手底下所有人去打听君公子的下落。难道他是真的要放弃皇叔了？君公子离开的时候，除了出城令牌，什么都没有带走。北约那边有消息了吗？均没有查到任何关于君公子的蛛丝马迹。王爷，万宝楼送来一对玉佩，说是君公子1个月前订好的，但玉佩做好后，君公子没去取，便送到王府。鸳鸯玉佩，上面竟然还刻着我的名字。鹤爷的生辰快到了，我给鹤爷定做的生辰礼应该也快做好了。何必如此大费周章？本王有你就够了。待你生辰那天，我会告诉你一个藏于心中很久的秘密。
阿晨，沧海桑田终不似少年。南墙撞疼了，终于舍得回来了。皇兄就别挤兑我了。可喜可贺，用了5年才明白这个事实。不过你为他做的也不是全然没意义。你离开后，贺行舟取消了跟洛敏郡主之间的婚约，直接把他家这些年贪赃枉法、搜刮民脂民膏的证据都呈给了魏九昭，一举铲除了护国公的势力。他盯洛尘很久了，能收集到罪证也无可厚非，只是时间问题而已。那你可知他派人在北渊堵你？什么？他怎知我会来北渊？因为他早就识破了你的身份。原来如此，我说的不远。也得亏你反应快，没有在离开贺行舟后就来北渊，不然被他找到你很难脱身。哦，差点忘了跟你说，成帝，你的竹马回来了。阿成，好久不见。阿芷，你什么时候从边疆回来的？朕先回宫了，不打扰你们叙旧。估计贺行舟的人一时不会撤走，你不必着急回来。好，都听皇兄的。飞月楼的白银公子，我向你下了那么多次战书，你都不肯接受，知不知道我有多伤心？哦，原来那个扬言要把我打趴下的漠北人是你啊！是啊，你戴着面具，我都能一眼把你认出来，你却没认出我。是我的错，是我的错。走，喝酒去，我自罚3杯赔罪。好啊，今晚不醉不归。启禀王爷，还是没有君公子的下落。故意躲着本王，备马！看来这北渊得本王亲自走一遭了。是。君臣羽，你最好躲得远远的，别让我逮住了。阿晨，君公子在哪儿啊？我怎么没有看见？阿芷，你看这小泥人像不像你？哪有，明明更像你好吗？眉眼与神态，竟与本王有几分相似。阿晨，该我做好不好，拼命逃出思念的监牢，在日晖中记得。这还真是君公子，就这装扮，再给我们半年时间也找不出来好吗？跟本王回去，还请贺爷自重。爱到深海断层抛锚也算解药。阿成，他是谁？不认识，我们走吧。不认识？要不要本王详细说说，你身上哪里有痣，哪里敏感？和这5年是如何跟本王一起夜夜笙歌，每晚都在本王身下承欢的？无趣。贺行舟，我说过我玩腻了，你听不懂。你玩腻了，为什么还要找跟本王模样相似的替身？你敢说你对本王没有任何私心？真是自作多情。君臣羽，你就承认吧，你心里压根就没有放下本王。阿成已经表明了态度，还请王爷别强人所难。身份都没有摆正的一个替身，有什么资格警告本王？没有人能用这种语气跟本王说话。不想死就离阿成远些。贺行舟，你听清楚了，我和阿芷年少相识，青梅竹马，要不是5年前他去边疆参军，我哪会遇到你？而且就算真是替身，那也是贺爷这种后来者。王爷，他在说谎，对不对？这说明说谎属下不知，但是就是想不通，王爷只靠一个身影就能辨别他是君公子，属下着实佩服。抱歉，阿芷，方才利用你，我倒是希望你方才说的都是真的，我们之间无需说这些。阿成，你和贺行舟
爱过，不过我已经放下了。可贺行舟不顾两国局势，亲自出马，势必要把你带走的架势。我是北渊的四皇子，他想带走，还没那么容易。他呀，只是养的金丝雀飞了，脱离掌控，不甘心罢了。阿成，既然你能不能……阿晨，我暂时还不想考虑这些。抱歉，是我太心急了。给我点时间，我会认真考虑。那我等你。对不起。他也是你能碰的，你给我滚，否则我弄死你！阿成，你先去休息，我没事的。君晨宇，如果你饥渴了，你可以找我呀，何必？够了，清醒了吗？虽然心里极度抗拒，但不可否认，5年的相处让我们无比契合。只要一遇到他，就控制不住的想要索取更多。兔崽子，出手挺狠啊！哼，彼此。贺行舟发情了就去找你府中那些人，别来烦我。洛明，你知道的，他只是我的盘中棋。那姜慈呢？满身留着你的痕迹，你还狡辩？姜慈，本王从来没碰过他，一直以来，本王心里就只有你。贺行舟，在六朝盛会的那一眼，我便深深被你吸引。5年前，知道我为什么打擂叫白鹰吗？那是因为你说过，我就像一只翱翔9天的雄鹰。我已经不爱你了，请你以后不要再打扰我。怎么可以？你明明是爱我的。贺行舟又来了，随他去，跟个狗皮膏药似的，甩都甩不掉。阿晨，你怎么了？无碍，战场上留下的旧伤，时不时会发作，习惯了。我们继续。不下了，我带你去休息。我真没事，都听你的。曾经何时，阿成也是用那般温柔的目光看着我。他在别人眼中是不易接近的高岭之花，是飞跃楼从无败绩的白银公子。白公子，可否赏光陪在下小酌一杯？抱歉，没空。切，装什么清高呢？王爷怎么来了？你的比赛，本王什么时候缺过席？刚刚我那套右勾拳帅不帅？有没有迷到你？每次擂台赛结束，他一身肃杀之气，只要看到我，就会小心收起锋芒奔向我，将自己最柔软最真诚的一面毫无保留地送到我面前，极具野性和温柔。可现在这一切都被我毁了，拥有或失去，原来是这种滋味。贺爷要回去吗？北渊帝皇已经得到了消息，这里不宜久留。来都来了，便拜访一下北渊帝皇吧。他居然还没走。阿成，都是你喜欢吃的，尝尝。啊，好。朕北王来我朝拜访，是北渊的荣幸。朕替北渊百姓敬王爷一杯。谢您吃的爪子，往哪儿搂呢？我男人的腰也是他能摸的。哎，贺爷，北渊王在跟您敬酒呢。北渊王客气了。皇兄，臣弟身体不适，便先行恢复了。去吧。皇上，我送四皇子回去。王爷是不是也觉得这两人甚是相配呀？两人是少时玩伴，朕准备赐婚。北渊王还挺看重自己这位胞弟的。
25岁不到就迫不及待为他赐婚。寻常官家子弟在这年龄都娶妻生子了，阿成的年龄不小了。北渊王这么为他的未来打算，那为何还费尽心机给本王身边送人，挑拨我和阿成之间的关系？朕不知道王爷的意思。明人不说暗话，本王以为将此来王府是想跟阿成里应外合，但前几日本王才知道，阿成就压根不认识姜慈，那就只有一种可能，他来王府是北元帝皇授意。本王没想到北渊王连自己的亲弟弟都能算计。阿成之所以放弃王爷，其中缘由不只是朕塞个人这么简单，王爷应该比朕清楚。本王会让他回心转意的。他对你以感情消耗殆尽，让他回头，你真看得起自己？这就不劳烦北元帝皇了。贺爷，这么冷的天，您这是？双鬓薄怜惜，谁不会？去跟阿成说，本王水土不服，病倒了。这能打动君公子才怪呢。就算是博同情，也该下点狠手啊！给自己来一刀都比这效果好。王爷这是何必呢？以前我身体有恙，你都会不眠不休地陪在我身边。我相信这次你也不例外。可真冷啊！王爷，阿成呢？四皇子说水土不服，就赶紧回夏朝，别赖在北渊。他不来找我，我就去找他。哎呀，不够兄弟啊！回来些日子了，也不来找我们。是我不对，这一杯就当是我赔罪了。阿成酒量不好，不能再喝了。这一杯我替他喝。哎呀，阿赤，程宇放弃身份跑去夏朝追贺行舟的时候，我们都以为你没戏了。现在你俩这什么情况啊？还在追，还在追。哎，话说回来，程宇，你跟贺行舟到底怎么了？他可是为了找你，差点把夏朝翻了个底朝天，还大老远来北渊寻你。我跟他，哼，谁还没个年轻眼瞎的时候？不过啊，一晌贪欢，现在玩腻了呗。君臣宇，王爷这火气很大呀，去给王爷安排几个听话的小官，省得勾出的火没地方发泄，一天到晚盯着我不放。啊！就盯上你！贺行舟，放开阿成！贺行舟，你放开我！贺行舟，看我不咬死你！怎么，现年只能碰你，本王碰不得？你个疯子，信不信我杀了你？对，本王是疯了。你最初要么就不该招惹我，招惹我就要负责到底。君臣宇，赢了，回来我身边，好不好？我花了5年的时间陪在你身边，那可是5年呐，贺行舟，你听听自己说的话，不觉得很可笑吗？那我究竟该怎么做，你才肯原谅我？迟来的深情比草芥，你在这死皮赖脸的求我，还不如回去对魏九昭下点功夫。你怀疑我跟魏九昭？阿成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走吧。贺王爷，别忘了这里是北渊，要是再缠着阿成，北渊的军队也不是吃素的。皇叔真的次次吃闭门羹？不敢欺瞒，王爷还跟北渊王提出跟夏朝10座城池求娶君公子。什么？朕以为皇叔对君成宇只是玩玩，没成想。朕记得第一次见皇叔是在冷宫，我从未见过他这般好看的男子，宛如天神降临。
他把整个江山送到了朕的面前。只是，皇叔亲手送给我的江山，却分出去讨另一个男人的欢心，朕不甘心。皇上，是时候让皇叔在朕和君成宇之间选一个了。不必惊讶，我就是魏九昭。用阿池的名义唤我前来，所谓何事？不应该是直接带贺行舟回夏朝吗？若皇叔心里真的有朕，这么多年我们早在一起了。坊间传闻你不是他的白月，好笑吧？是朕故意散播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想得到他，我爱他，可他对我永远只有疏离。皇叔居然准许你留在他身边5年，君成宇，我真的好嫉妒你，可以光明正大的跟他相爱，而我只能自欺欺人的传谣你是我的替身。其实你根本就不像我。你对我做了什么？反正我没剩几天日子。君成宇，这可是西域的子母谷。疯子！来之前我已经通知了皇叔，你说皇叔会选你，还是选我？阿成，解药呢？皇叔，子母谷没有解药，你想救君成宇，只能亲手杀了朕。阿成，阿成，皇叔，你舍得吗？他舍不得，我舍得。贺行舟，你让开！当初魏九昭的母妃救过我一命，若不是她，我活不到现在。我答应过她，要好好照顾魏九昭。所以，你要让阿成替你还恩情，是吗？贺行舟，我不管你和魏九昭什么关系，但阿成，我必须要救。你若再敢阻拦，我连你一起杀！我不是想护着他，事关阿成的生死，我绝不会拿他的命做赌注。那你为何还要护着魏九昭？他这是在用自己的内力将骨头转移到他身上。子母谷根本就无药可解，你想拖着阿成跟你一起死，让本王愧疚一辈子。信州，一个君成宇，值得你替他去死吗？这世上没有值不值，只有愿不愿。阿成，我去找大夫。行舟，你坚持住。对不起，阿成，没能早点看清对你的心。若有下辈子，你还可爱我吗？罢了，哎呦，我这爱哭了。下辈子，我来伴着繁星，伴着繁星。什么下辈子？这辈子你欠我弟弟的还没还清，下辈子还想祸害他？皇兄，林爵，你看看他们还有救吗？好。林爵？难道他就是北渊那个传闻中可以起死人、受白骨的神医林爵？贺行舟能救，不过魏九昭已经气血亏损，命数已尽，就算救下来，也活不了几天。那就用药吊着，把他们送到夏朝，别让他们死在北渊。我可不想因为他的死引发两国交战。是。本来没几天日子，不抓紧时间交代后事，死的时候还想拉我弟弟垫背。哼，缺大德的玩意儿。阿成，别走。皇兄，等他醒来再送走，这是朕最后的退让。
谢谢皇兄。最丰沛的湖泊，偶然途经过荒漠。他是什么人？啊，启禀四皇子，他是夏朝的镇北王贺行舟。贺行舟，哼，有点意思。听别人说，这人实力深不可测，旁人不敢轻易招惹。那我便去招惹一番。这是我准备送他的生产礼，他居然还带着。你醒了？本王倒是想一辈子不醒，这样也能赖在你身边不走。你可以试试，看我会养你一辈子，还是先把你打包扔回夏朝。真无情。身体养好了就赶紧回去。我不会走的。本王的聘礼已经送到了北院。阿晨，你只会跟我在一起。我没接受，明天就让皇兄把那些东西通通扔回去。完了，两国前几日已经签订了协议。怎么可能？皇兄怎么可能会同意？我动了点小心思，他没发现。你不能毁约。毁就毁了，大不了我亲自上战场。别动不动就打仗嘛。阿晨，我们重新开始好吗？以后你说往东，我绝不说往西。经历了这么多，让我跟你离开是不可能的。这种傻事，我5年前做过一次，我不会再为你犯傻。那，你舍弃王爷身份，留在北渊，聘礼改为夏州，我可以考虑考虑。你认真的？怎么，不愿意？那你便滚回你的夏朝去，老死不相往来。愿意，我当然愿意。阿迟，我不用跟我解释，我都明白，不怪你。对不起，我真的认真想过跟你一起去北疆看漠北的风景。你若想看，以后可以来漠北找我。你要走了？对，还是那边更适合我。我今日来是跟你道别的。保重，保重。阿成，我对你的爱出于成长，而不是占有。你在远处，我也为你欢喜。这会是谁的马？嗨，谢宁池。凌绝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也想去看看漠北的风景，不可以吗？漠北风沙大，我怕你这小身板受不住啊。哟，你这就双标了，可不行啊！凡事呢，你要多方面考虑，要懂得变通。我是什么身份？北渊神医林大仙啊。那不就得了？有神医同行，你军营里的大伤小痛，对本神医来说啊，那不是小菜一碟儿。这票你赚大发了。走吧，我真是说不过你啊，我的神医大仙。夏朝传来消息，魏九昭薨逝，众大臣推举先皇的8皇子魏谦做夏朝的第6任帝王。喂，我说二位，能稍微顾及一下朕这个孤家寡人的心情吗？知道你们恩爱，但能不能别一天到晚像个连体婴儿似的粘在一起啊？抱歉，皇兄，你继续说。贺行舟，手拿开，你放哪儿呢？看你最近都瘦了，是不是宫里伙食不好？宫里伙食怎么不好了？朕都在吃，能把你家白菜饿瘦了？那就是风水不好，不养人。哎，你这人怎么说话的？北渊是阿成土生土长的地方，你还扯上风水了？阿晨，你要不搬回来跟我一起住吧？偌大的院落，我每天无趣的很。这才是你最终的目的吧？正是皇上谈完了吗？谈完了的话，我就带着阿晨出宫了。这夏朝的消息，你是一点不关心啊？夏朝的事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早就不是镇北王了，我现在姓君，是阿晨的人。你不用刻意提醒。那皇兄若是无事，我们就先走了。滚！以后无事别再进宫挨朕的眼，我等下就命人把你的东西都搬过去。不用，我给我家阿晨通通买新的。不行，
不能铺张浪费，以后是要过日子的。那怎么行？夫君有钱，你几辈子都挥霍不完。你们俩够了啊，赶紧滚！臭小子，养了这么多年的白菜，还是被贺行舟给拱了。贺行舟，你真的甘心放下之前拥有的一切？那些跟你比起来不值一提。万一你以后后悔了呢？我失去你才后悔。我后悔为什么没有早点当个甩手掌柜，抱着怀里的娇夫游山玩水。阿晨，你想在我生辰说的话是什么？你猜？我替你说，阿晨，往后余生，你愿不愿意与我同心结发，相伴相守，一生一世，只为一人，人间万象，亦或是黄泉碧露，与我同赴？我能说不愿意吗？你要是不愿意，我就亲到你说愿意为止。